家要注意防晒防中暑。你看现在外面的气温9点多，台北市已经31.4度了，哦，台东32.6度，高雄32.5度，全台都已经是三字头起跳了。提醒大家呢，今天整体的高温啊，在中部以北还是35、36度，其他各地都是34度以上。那当然哦，体感温度就更高了，所以这怕热的观众朋友再忍耐好几天哦。目前看起来没有新的天气系统形成啦，都还是会持续炎热的。来看看地面天气图了哈，地面天气图上大家可以看到有一个温带气旋，就是那个卢碧台风啦。昨天清晨2点钟的时候，它形成了今年的第2号台风，哇，大家就很紧张啊，怎么这么快？然后也很快，今天清晨2点钟，因为它来到了一个不利于它生长的海温，所以它就变成了一个温带气旋了。本来距离台湾就很远，那现在当然就更加的没有影响了。影响台湾的系统还是太平洋高气压哈，持续的这个笼罩的情况之下。稳定炎热啦，但是台湾的下方有一个低压带，有很多人开始担心说这个靠得比较近，目前看起来这低压带有没有可能发展成为热带性低气压呢？不能排除，它是有机会继续在发展的，只是它的方向看起来比较朝向海南岛的方向在前进，所以它后续的动态来我会持续帮大家关注。不过目前来讲对于台湾天气也没有影响，今天整体都还是热，然后就是午后雷阵雨。今天午后雨的状况，因为稍微这个高压又比较北台一点点了，所以除了山区之外，南部的平地也会下哦。中午过后，像是嘉义啊、台南啊、高雄这些地方，观众朋友就要注意了。午后的雷阵雨可能下得又急又快哈。虽然说雨区比较小，但是只要有下，都还是属于瞬间大雨的状况，大家还是要务必注意一下。不过这几天当然大家最关心的就是持续是高温了。我们来看看今天，哎呀，高温预测又让大家这个觉得头皮发麻。你看台北的高温预测，台湾的高温桃园啊，36度，体感温度都在40、41度，因为都会区的环境因素让大家特别的感觉闷热。像台中也是预测温度35度，体感温度竟然可以飙到40度，都是都会区特别炎热的状况。那至于东半部地区，你说如果预测33、34度，怎么会有39度的高温？就是因为阳光立陶哈恰阳阳啦，当然感受上来讲就有接近40度的那种被烧起来的感觉了。所以今天补充水分之外，特别做好防晒工作。来看看紫外线了。今天的紫外线就像我刚刚特别提到的，东部地区特别的强，是危险级，北部地区今天也是危险级，其他各地好一点点而已，过量级。总之全台各地该做的防晒工作都要基本都要做了，因为这种阳光是吃人的阳光，咬人的阳光，晒个10几20分钟其实就很容易红了。还是要，就算你不是为了爱美，也是要保护一下自己皮肤，不要变成晒到病变了，一定要注意。最后天气不可不失就要提醒各位观众朋友了，我刚提到的中午过后还是会有午后雷阵雨，虽然雨区不是特别的大，但是山区跟南部都还是要注意，该下的时候可能哇瞬间就是这个大雨伴随雷电了，一定要注意安全，特别是山区哦。再来就要再次提醒大家了，接下来目前看起来全台各地都是一整天高温炎热，那其实如果午后雷阵雨像北台湾几乎都不怎么下的话，那热的时间就会很长了，没有雨水降温，搞不好到半夜马上烧腾腾咯，一定要防中暑。而且补充水分之外呢，像是一些电解质的部分也要提醒大家注意，不然真的热到极致的话，可能就变成热衰竭，那就不好玩了，不就糟糕了所以务必请大家在这么炎热的天气状况底下，如果你又一定有户外的一些工作或行程的话，一定要注意自身的状况了。以上就是这一节最新的天气讯息。中天电视全新制作强档大戏《美好年代》。